3年前的 iPhone 13 Pro Max 还能再战几年？粉丝说这台手机已使用近3年了，这几天突然发现手机电池不耐用，电池效率只剩78%，而且还伴随着卡顿、打游戏掉帧的情况。在抖音看了很多换电池的方案，通过抖音找到了我们。今天就给这台 iPhone 13 Pro Max 更换一块超高容电池。这台13 Pro Max 由于电池效率太低，我们采用的方案是使用零循环保护板排线，移植5010毫安的超容电芯，解决降压锁容带来的困扰，容量再次提升，续航立竿见影，充放电稳定，让您不再有续航焦虑。每一款机型我们都会推荐优质的更换方案，续航效果和原装的一样。下面我们一起观看整个维修过程。精细化维修并不是说说而已，希望接下来的维修过程能改变你对手机维修的认知。如果视频上展示的维修过程你还满意，刚好你也有换电池的需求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链接，查看苹果全系列移植电芯的价格，购买以后即可到店更换。我们提供的是高标准精细化的维修，复原原厂效果，让您修得放心，用得安心。欢迎大家过来体验。苹果用户点个关注，慢慢欣赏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